哦，下雪了！开了4个多小时还没到。这个地方都半夜了，我们现在准备去吃饭了。开着卡拉斯，新疆的酥油，多少钱？这酥油特别好吃。这个桌子上的酥油太抢手了。吃好了。他一直跟着我，你想进来吗？外面下雪了，可能太冷了。明天早晨我们9点多要去看雪，赶紧洗漱一下。进来。嗨，朋友，你进来吗？我一下感觉好难过呀，因为我每次给丽娜说让她人多的时候抓紧我的手，要不然就像小狗狗一样找不到妈妈了。难过的要哭了。今年夏天第一次出来玩，给我最大的惊喜就是同一个地方2个季节。面霜我1年4季都要用，跟着面霜榜单买了这个珀莱雅红宝石面霜，我身边很多人都在用，我已经用了1大半了。它是一种冰沙质地的，上脸冰冰凉凉的，一抹就化开了。像法令纹这里我会多抹点，都没之前那么深了。早晚用，皮肤摸着越来越细腻饱满了，看着还挺有胶原的，给脖子也来一点。好了，准备睡觉了，晚安。你昨天吃了那个姐姐的鸡腿丝波澜不惊，内心翻天覆地。我将这心事藏在每天晚安里。玩取笑哟，你还。我跟他说。云之雾气缥缈散去的神秘，光之于细雨落。这个蜂蜜特别好吃。一块叫声师傅，我现在给你教。在天际，万物就化作欢喜，溢满我眼底。我只与你如春阳，我年少。微风轻轻起，你一笑就足。